亲爱的老公，为着予咱两个人的感情搁较好，我特别伫个日月星饭店807号房准备一个 big surprise。咱即马只是订婚，还未结婚呢，你要甲房间哈？无甲安尼，未输你敢做饥渴的呢？你安尼一点仔千金小姐矜持拢无，真正会话足反感的。是是是，老公你讲了无唔对。我确实应该爱有豪门新妇的款，多谢老公你教我，以后我一定做到愈来愈好，让你满意。卖我叫我什么老公啊？我真正听了足阿杂的。嗯？是安怎袂当叫你老公啊？咱都已经订婚啊呐！你看，这就是咱永结同心的证明啊！哎。啊！你怎会无挂手机啊？我无想要挂。为什么？咱都已经有婚约啊！你若是无挂手机，别人就唔知影你已经有未婚妻啊！若是阁有人甲你勾勾缠，是要安怎啊？我若是挂一卡订婚手机，我是要安怎甲证明见面啊？伊即卖已经出想我去啊！我甲伊解释拢袂赴啊！我挂什么订婚手机啊？你阁去找吴静玉啊？订婚嘞！你哪会当去找吴静玉？安怎？敢袂用嘞？咱即摆只是订婚，唔是结婚啊！无法律的效应，我要找谁就找谁，敢不受到你的温准啊？当然要经过我的温准啊！你记得伫订婚迄天去找吴静玉，伊已经有我的小查某。我要甲爸讲，我要甲妈讲。Go go go！ 警告我拜托你啊！敢不受到替你找记者来，甲所有代志拢报出来，咱就取消婚约好啊！是你自己跟我跟他订婚了呢，你哪当出手？你是倒一蕊目睭，看到我是心甘情愿跟你订婚的，我完全拢是为着无想要切阮妈的心意，为着阮爸妈，我才委屈我自己跟你订婚，我根本就无爱你。我跟你讲啦，你若是较有站在，我阁会当接受你占掉未婚妻这个位置。啊！不过你若是要吵吵闹闹，还是何进宇无欢喜，我跟你讲，咱就一拍两散。我走我的阳关道，你过你的独木桥啦。我不爱促销。咱要是订婚，咱要是结婚，我要做你的太太。我拜托你，你莫再去找吴进宇，好不好？真正就爱你，拜托啦。放弃我，我来只是要跟你讲家，我离开啊。我不准你走，我报警快点啊！你一点不准离开我。你是做老妹啊？哎，头壳内底到底有哪上啊？廖蒙斯的正牌老公应该得要搞啊！807，但是这间啊，老婆真正足担心的呢。兄弟啊，已经等五年啊，也会用，你较拼一下，加油！我就知影我穿安尼有效，一定改变心，必定来找我。六花香秀，免感谢我。老婆，你真正够水，而且你又够胖嘞。你哪会来啊？哇，你真了用心哦，真正足多谢你。你敢知影我这五年来等的，都是你等这工的。不要那小破药啊！我知影啦，
你是不是嫌我来上班啊，让你等真久？歹势啦，啊为着要甲你约会哦，我搁拼回去厝，甲规个身躯拢洗好清气，啊才会让你等。是的啦，我以后别搁让你等啦。啊，今麦剩一个杯啊，拿来拄啊好，咱会使联络交杯酒哈。你也袂甲我讲，你哪会找来吃啊？哎呦，是你哦，约我来吃的啊！你家己拢袂记啦，你这个小坏坏。我，我约你来吃的哦，我哪会拢袂记你啊？我什么时阵才好你的？你敢袂用给我看一下？吃。不是我给信贤哥的讯息，伊哪会搁再传给世伟啊？哦，刚讲伊认定我甲世伟的关系，我甲客伯迄天伫个新娘休息室已经向伊解释过啊，根本就唔相信，所以才会用这种方式想要试探我甲世伟。你哪会感觉唔是你传这物件给我？你是传给别人，你甲吴信贤假作结婚无够，你阁约伊来吃？不是啦，这个简讯就是我传给你的啊。那你是安怎？你这意外的表情啊，我唔相信，是不是你传给别人的？我看你的手机啊。不是啊，我会这么意外，那是因为我就是讲你半点钟之前就应该到位啊，想不到你让我等这么久拢无出现，我才会气到煞飞啊，就是安尼。我不相信，我看你的手机啊。老公，我人拢已经伫你的面头前啊，你是愿意相信我？还是讲你甘愿相信一支手机啊？我当然嘛相信你。那呢，你就赶紧给我冷调调啊！春宵一刻值千金，慢慢浪费咱的钱。银子，我爱你一世人，我绝对会变心的。已经给你请，你会当离开啊？小姐，我只是想要认识你的。你看我为你请这人饮酒，开这么侪钱的，总是会当帮我交换一个联络方式。有闲会当，咱会当出来行行的，先刷你一杯咖啡啊。这么爱饮。这杯我请的。你这个小杂货！操啦！原来子涵将来要跟雅姐了，今麦连雅姐规个心拢伫子涵的心上。阿老话咧啊，对伊来讲啊，我甲陈中进哦，都是同一款人啦。卑鄙、阴天啊，拢是做一寡袂记光的代志。甚至叫我甲子涵带歹去咧，讲到底哦。伊就是对我完全无信任啊啦！所以今摆伊两人拢无爱睬你啊。是啊，尤其是阿杰啦。当初明明就是伊家己决定啊，要甲罗家人比拼的。今摆电脑咧怪我，对罗家的人啊，这尔无情无义。哎，台南的算咧话救人啦，我是会当安怎？陈东就要警告你哦。你绝对袂当甲赤汉传派，也若无我是绝对会放你煞的。那连你妈安尼讲啊，赤汉都袂是我的后生的，我哪有可能害伊啦？你敢知影？
当初志翰跟我讲啊，伊想要甲我同款，变甲这尼有权有势，所以才有法度保护伊心爱的人。你敢知影？我有安尼啊为难啊！啊，煞煞去啦！非得我已经有嘴讲啊无烂啦，亚姐也是同款咯，我无爱相信我啦。无你即摆是咧笑啥啊？我笑你啊！哦，你即摆看起来真正是一个为着后生咧烦恼的爸爸。你嘛真要紧亚杰，袂输你甲志翰亚杰恁三个人才是一个人。我亲像我甲家峰，虽然讲伫个会员上，阮是志翰的亲生爸爸妈妈。啊！不过为着要报仇，即马根本拢无参详一家人啊！拄则恁讲阮三个人参详一家人哦，哼，迄拢是假的啦！哎，其实啊，我真正足想要有一个我家己的囡仔啦。啊，不过即马亚杰对我遮尔无谅解，我咧哭，伊嘛无愿意啊，想要替我生一个属于我的囡仔，甚至有可能啊，到一天伊要离开我。我拢唔知呢，哎，为着伊啊，我这尼啊体谅啦，付出这尼啊多，最后嘛是一条空啊。那是讲着讲吼，伫个感情上无人比我搁较戆，我为着一个查甫人，无名无份二十几年，伊心内就遐有情欲。想做查甫人就这尼啊烦贱，爱伊的人伊不知影珍惜，所以爱一个有无良心去接近伊的人，甚至今麦有机会去甲伊拍袂起啊！我就是都会比袂过伊啊！哎呦，你哪有比袂过伊？论外表身材，你也无比较差啊。啊，若是讲事业甲能力吼，你绝对是赢伊忝忝啦。拢是迄罗家峰啦，唔知影珍惜，连目睭侪眉人哦，拢嘛知影要选你啊。你真正安尼想？是安怎罗家峰就是看袂着我的好？进前伊嘛足爱我，阮是真心相爱啊。罗家峰，你哪会当去对待我？你明明知道我今麦阁真爱你，你煞无愿意转来我的身躯边，你哪会当让我一个人这尔痛苦？你是不是知影我就爱你？我会当你一生，所以你对待我是甲当作啥？罗家峰，你讲要紧哈？手够挂手上，我看卖咧。家峰，你敢知影？为着你，我啥物原则拢会当不爱讲。因为一看到你，我就变做一个为着爱。照顾照顾我，啥物拢会当放下，查某。家峰，我唔是啦。什么安尼？我唔是罗家峰啦。家峰，你莫甲我扫开好无？我拜托你，就当作是同情我嘛好。只要你会当一点点的爱。我才有力量甲勇气继续等你。你分一点点来给我，好不好？拜托你。子晴，老公，我今仔日来。